baby 的时候，再看到现在才觉得，时间过得很快。怎么才1年的时间，真的是太不敢相信，经历好多事情。对，因为看画面就会很心疼。那时候插鼻管，插很多维生系统。那时候妈妈我觉得比较难过。其实我可以跑步去嘛，可是妈妈就一直待在医院，她看不到宝贝。那我就是用手机拿画面回来给她看，她看就一直哭，一直哭。可因为觉得他们太受罪了。对啊，因为我觉得那个奇妙的感受是说，一个女人从经过生产这一段之后，这个事情之后，再回过头就是不一样的2个人了，再也不是一样的人。然后我的身体还在恢复，那个伤口还躺着，然后还插着那个尿管还没有拔掉，可是我的心跟灵魂都是在孩子那里，就觉得你只想要他们好不好，他们有没有，他们可不可以那个健康，你只想到这件事，对，然后其他的所有事情都不重要，对呀。好，这个宝宝走了，好像又回到另外一个世界，原来的秩序，突然空空的了。可是跟4年前也不一样了，因为你们真的脸上有那个爸爸妈妈的那个光辉跟神色，心情也。我觉得真的是比较不一样。我也觉得要更有温度的去感受这个世界，然后就心要变再大一点。我想这也跟你们的信仰，菲菲想带给你们另外一种非常踏实的实践哦，就是你们的 love life， 这个 love 是互相相爱。是因为当然我们之前嘛，就是做 love life， 其实也看到很多孩子，那个时候我们也。其实一直想要努力说，自己会不会有下一代？可是这种也不是说来就来了嘛。对，那我们要准备怀孕，这个也是跟上帝祷告。好，那祷告的时候，其实也，我觉得对范范来讲的话，是更多的信心吧。因为妈妈要承受的不只是在生理上，或者媒体有时候会揶揄，会拿出来亏，或者是她的姐妹淘不断的一直来。对。刚好集中在那几年，对，就是3不5时，你又要面对媒体，因为来是来嘛，我们没差，那媒体就会说，你姐妹她那个谁又来啦，你要不要发表祝福啊？那接下来问题就是说，那你呢？我说，你会不会想要啊，或什么？而且你所面对的那个关系，因为你们2个都是艺人，所以那是比一般人承受那个关心可能在放大10倍跟100倍。那放了那么大之后，它就会变成一种隐形的压力了。我猜你们在祷告的时候，神一定没有告诉你你的地位会变到第5。还有我谦卑再谦卑。现在开始洗脚了，在家里。对，家里地位对。为什么？为什么书上这么写？没有，因为我确实觉得我当了妈妈之后，对菲菲想来到我们家之后，我真的是对黑人有一点疏忽他的，怎么讲？我觉得我是一直希望学习怎么胜任当妈妈这个角色，可是当一个好妻子，我可能不及格吧。你是说你在表情达意的时候，你会对着菲菲跟想象？对。可是黑人在家里的存在，好像在一开始双胞胎时候那个表情达意的部分，你没有到他那边去，好像是这样，有点忽略他。我很自在了，就是这应该的，因为好不容易来的2个小生命嘛，那妈妈所有一切就现在都围绕着他们嘛，那变成是家里的核心，我觉得这蛮好的。但是我就该做我该做的，那不要惹他生气。非常谦卑。对，要到位，就是时间点到的时候，你没有出现在床旁边。就婴儿床旁边的话，自己要警惕这样子。对啊。这一年你有没有过什么时候有一点点忘记了？这时候你是爸爸了。当然球赛的部分。是吗？因为早上 NBA 嘛，看球看一看，因为小孩也在现场嘛。就是帮我看一下，我要去弄他们的副食品或弄什么洗奶瓶或什么，爸爸帮忙看一下，在那个游戏区跟小朋友。可是看到那种烂 game， 你知道吗？对。然后奇怪，我弄一弄，觉得。怎么都没有声音，2个小孩在那边然后都没有声音，这样一转过去，爸爸躺在那边拿着遥控器，然后这样，
因为前一天有喂那个夜奶嘛，然后又碰到一场已经屠杀的比赛，受不了，我就是才刚眯上，我说沈健走，我才刚眯，所以我才知道菲菲跟沈强那么淡定，对，因为他们必须要跟爸爸相处，他们有一个说不出来的互动的方式。我和范范就是其实是互补了，我的节奏是可以，所有事情都可以放得比较慢。是，对我比较焦虑，去享受这个时刻，每一件事情都是这样。那他就是哇急到，今天我们要来录那个看板嘛，然后你知道我只是上去哦，就是我们要出门嘛。你现在要告我的状哦？没有，我现在听得在录声。我只是我要尿一个，因为我想要先那个小便一下。你就是你上洗手间，上洗手间为什么就要内？然后我说走吧，出来之后一个人都没有了。为什么？因为他急到我已经上车了，他先到楼下，然后不等我。不是不等你，我们先上车，让你慢慢上。我想范范是什么事情都先 plan 好，所以他到什么时候做什么事，对不对？对，因为我们晚了。如果别人没有跟上来，他就会焦虑了。对，就是节奏要在那个状态内。因为我不喜欢让人家等啊。我想你还好没有刚上完厕所，今天外面又有雨，要追着他们的车子跑来这边，多卑微啊！多卑微啊！最小的仆人。我们就是比较互补了，个性，我觉得这样挺好。看看你的完美个性，我真的是看你的书我才发现，我觉得4年前访问的时候，我还没有这么深刻的感觉，可能都当过妈妈了哈。你觉得这一年你自己修正了多少？或者你有听到一个讯息是？你真的有时候要稍微放下一点，是你自己怎么感觉？黑人怎么观察？有，我觉得，真的，我很希望把每一件事情都做好，然后，但是真的是不可能的事情。这个，尤其是我当了妈之后，当然，我觉得黑人，我在这边也要谢谢你了，因为我记得我常常在忙，我这个也想做好，那个也想做好，什么都想做好，但是时间分配混乱的时候，我自己焦虑起来，就会。怎么讲？我会不但我自己有压力，我会给我身边的人也会有压力，尤其是他。那我记得有一次小朋友在玩，然后等一下就要睡觉了，然后我在旁边就开始擦那个游戏垫，要消毒，要喷一些东西，然后把玩具都收好，一边开始收，然后黑人就突然间转过来说：“你先不要收啦。”你先放下，你等他们睡了，就是没有差这个半小时，然后你等一等再忙，我们先一起来enjoy陪他们，然后我才好像对我为什么要现在急着要收这个呢？所以冷静下来想想，爸爸其实说的对，要放松一点吧，放松一点。我觉得可能跟他从小。都是好学生这件事蛮有关系的连当妈妈这件事情，她也想要做到最好，可是那个好没有一个标准嘛，就同时你又要兼顾唱歌这件事情的时候，哇，那2件事她就想要做好的时候，我觉得她的内心的小宇宙要爆炸。可是她对外就是她从不恶言相向，从不口出恶言这样，可是回来的那个压力只有可能会跟我说一下。他是要说我确实把我人生的负能量都倒在他身上，所以这个时候我们2016看到这个专辑，范范好可亲，那专辑带上，然后一直放在旁边，就特别珍惜耶，谢谢。这是在有那个菲菲想象之前就规划的，但是它整个 complete 是在。菲菲想象对诞生之后，对，可是为什么有讯息面就是说你有一点点想是半退隐吗？还是退隐？就是在这个专辑之后，那是个什么状态？会是个什么状态？其实也不是退休，我觉得是一个阶段，就是刚刚讲到那个混乱之中，我也在学习平衡工作跟家庭，但是范范现在也要是妈妈，所以我希望可以调整好，然后分配好。多一点时间不要错过小朋友的成长，然后让我先把这个专辑真的好好的做完，然后给大家，然后我先陪一下小朋友。那未来我还是会出现的，我还是会唱歌，只是说就看缘分咯，看上帝怎么带领。你人生一出生就是课场，可是你这个课场呢，如果你获得掌声，大家为你起立鼓掌的时候，
就代表你一生成功。我记得4年前你们2个来上节目的时候，快结婚了。你给我的感觉就是因为跟黑人的相遇，让你在这个爱里面很能够放松。是，所以这样讲不晓得适不适合。所以你现在在学习的功课哦，怎么样在母爱里面要放松？哎，对，现在正在，这是很大的功课，非常难学的功课。另外，姐正中核心。是，那他会担心，就是像你在这张专辑的过程中哈，他录音，有时候我们录音，歌手进去是要达到制作人标准，你可能到凌晨都有可能。他是规定是要7点一定要出现在家里面，然后看到孩子，因为我们小朋友大概9点要睡觉，那9点之前和7点这个就是黄金时刻，就可以跟他们玩。对，然后他就是在专辑录制的时候，就是会希望这个时间是很硬性的。然后我觉得工作团队也是蛮贴心的。当然你后面还要宣传，然后还可能要去把妈妈这件事做好的同时，那个时间分配就让他很焦虑。所以你怎么样？因为我连叫他 relax， 不要叫我 relax。他很讨厌 relax， 因为他觉得你不了解他。对他会觉得对他是我很放松，我很放松，就是你知道，快发疯的人一直说自己没疯，就是这种道理。好，情人节让他发泄一下，这是一种 love。我就是也会慢慢的引导嘛，因为他会担心说他不在，孩子怎么办？那我们有请保姆，有范妈妈，有黑妈。那当然我也是艺人嘛，我就会让他知道说我会在家里，那我会把可以推掉的工作全部推掉嘛，更直接的让他知道哦，是他可以放心的去把好的音乐带给大家，那我就在家里顾好，这样就好。对啊，确实那时候我记得我1月份有办那个演唱会，新歌的演唱会，然后是很焦虑，在演唱会前一天要讲一个，在想说我要讲什么话，因为这张唱片距离上一张已经是真的快4年前了，非常非常久。那我又是一个很焦虑的人，然后想要好好的讲，又不知道该说什么，然后黑人就跟我讲了一个故事，很好玩的故事。你说，比如说像你以前当球员的时候，你隔天有一个超大的比赛，这种感觉，你现在怎么处理这个焦虑？我就问他，我就跟他讲说，我以前呢，我会兴奋到前一晚想要住在休息室，然后人家想冲上去灌篮，我不是，我想冲上去咬篮筐。所以你要把它化成动力，就是你要 very exciting， 你要很肾上腺素整个要起来，饥渴，你对事情饥渴，你就会这种代表一种你想要成功，你想要证明嘛。我说我打球的时候就是这样，我就是把它化成动力，然后就是有发出那种狗的声音，就是你要是很兴奋。他就是这样，想让他转移一下啦，就是让他兴奋一点 ，exciting 一点，因为很多人想听他唱歌嘛。哦，这件事情，他这种安慰人的方式很另类，念华姐就是他会让我突然觉得，哦，对我没有前一天晚上要冲到演唱会现场的休息室，但是我确实当下就放松了很多啊。其实去年很多时间我都会有一种觉得无所适从，觉得为什么大家会有这样子的声音对我？可能这些声音不知道从哪里来的，然后会影响到我心情。那也是他给我一个很奇怪的鼓励，让我突然想通了。就是他说你呀，你就是 A 段班的女生，从小到大，然后你怕老师不喜欢你，你怕别人不喜欢你，你怕让人家失望。他说像我这种，你是怎么讲的？我说像我这种。体育班，体育班，对不起，专业，我们还是专业。体育班，我有听到，很小声，可是我还是听到了。放牛班嘛，常态分班，像我就跟他讲说我是体育班的，然后我常常就会要去各地打比赛，那有可能要到别人的学校去打比赛。我从小就在课场打比赛。我说人生就是这样，你一出生，现在这个网络世界、媒体环境，人生就是课程。
社会氛围，你人生一出生就是课场，可是你这个课场呢，如果你获得掌声，大家为你起立鼓掌的时候，就代表你一生成功。但可能很难，但是我们可能一辈子要追求的是这件事情。你不要急着要反驳，或急着说，用文字或者是去跟人家比战或者什么都不要，你用时间来证明，你一直做的是同样一件事情，这样就够了。那在课场获得掌声，那是最值得自己回味的。我觉得我每天都要让大家感觉到是假日的感觉，好圣诞节的 feel， 从来不会撤走，但会把插头拔掉省电。关于当老板这件事，黑人陈建州经营的似乎颇有心得。原来在结婚当爸爸之前，黑人已经一步步筑起最坚强的堡垒。其实大家看我在当艺人的时候，我其实是在创业，我大概创业7、8年，这是我其中一家公司。你可能不要让自己在品牌前面，那你在品牌后面的话，你往往可以学到很多东西。我扎根已经7、8年了，我做幕后，不管投资啊或者在经营，可是只是没有跟大家说。除了发廊、文创产业，还有许多艺人经纪都靠黑人一手打点。甚至有跑通告的艺人，在还没发光发亮之前，黑人早抢先一步看出原始的光彩。像我们公司有一个 Kid， 他最近表现得也不错。那当初他其实已经成绩蛮多年的，可是你看他就是他其实有这种特质。你那时候看到他的特质，很努力吗？还是说就是疯狂到不怕被收押的这种疯狂？其实运动员跟艺人很像，就你可能一夜之间，你因为受伤就会面临到退役这件事情，那这是很没有保障的。那运动员也是一样，黄金岁月你能打，台湾大概33到35，你必须要离开球场。尽管投资方方面面，但是堆在办公室满墙的球鞋海报，看得出黑人对于最钟爱的篮球，还是有种超乎常人的热血。聘书我还留着，对吧？荣誉副领队。常常讲电话就是很严肃、很认真的讲的事情。我想说是什么大生意或 case， 他就很认真一直在讲啊讲啊讲啊。后来一听仔细一听，他在讲什么？他在讲篮球的事。也就是说，篮球的某个球员呐的生活啦，或一些事情，就是他很花心思在这个他不知心的那个球队的那个副领队长的那种身份。对篮球，黑人愿意分毫不拿，全心投入。但说到8年前开始推动的 Love Life， 黑人跟范范投入的不止金钱，还有外人看不见的心力。黑人认为这是对的事情，他就是坚持，他不会去理会周遭的人怎么去批评他。那他认为这是对的事情，而且是对这个社会是有正面的一个帮助，黑人就会全力以赴。好，再看看。我们是没有任何背景的，我们没有任何的后台，没有任何资金，没有任何东西，我们只有一个就是纯粹说我们想帮助人家的这样的心。一个女孩碰到这样的状况，反而比男孩子还坚强，很反差。但朝廷事件还是让黑人得了内伤，没想到从爱出发的本意，却得到黑色的回音。很多网友其实在看衰他，那甚至很多也有负面的攻击。我真的有理说不清的时候，那个时候其实是我最灰心的。但我觉得还好，我有我的主耶稣了，那还有我的范范，他可能用最激烈的 PR， 我是真的认为是这样，就是他可能用最激烈的 PR， 在一个晚上让可能全华人世界都知道，有 Love Life 这件事情。那就是你尽心尽力想要把事情做好，那你还要花很多时间去解释。不好意思，电话铃声，我先等一等再接好不好？对，就是意外响起的手机铃声，证明了牵手真的是一起共度难关的那个人。对范范来说，黑人同样有最可靠的臂膀。
其实演《爱情白皮书》的时候的范范是非常没有自信的，非常怎么讲啊？就是范玮琪的第一张专辑搭上了唱片荣景的末班车，后来销售市场不如预期，被公司要求从歌手跨界全方位发展。范范面对未来的茫然，一度有了人群恐惧症。我人生可能从小到大都是希望没有让人家失望过，我好像没有达到别人的期望了，这样子，那我该怎么办？我记得我那时候看完医生，就是跟那个黑人讲电话，走在马路上一边哭回家，然后他在身边，其实有默默的陪伴着我。是黑人的陪伴跟母爱的支撑，范玮琪内心的幽暗不药而愈。我就看到我的妈妈，我妈妈就跪在那个窗前，然后她就跪在那个窗台前，然后为我祷告。对，不好意思。然后那时候我就曾经被满满的爱围绕，范范跟黑人也乐于在脸书上分享爱的能量。其实我每次看他的 Facebook 都得到很大的启发。有的时候是这样的，不用长篇大论，光是4个字正面能量，我觉得这就足以震撼人心。有人喜欢，自然就得有面对酸言酸语的准备。从学习到处之泰然，对黑范两人都是人生的必修学分。成功与掌声对现在的黑人来说，只是挥洒汗水的附加价值。因为人生最大的成就，他以一肩担起。是黑白配成一对的范范，还有黑白配成的2只小小熊猫。